豆豆你自己吃自己的，吃吧。你自己吃你自己的饭，吃吧吃吧。你吃自己的。从今以后咱俩就一人一个饭盒，谁也不抢谁的。看掉外面都捡起来，可会吃了。给你芹菜。来，煮鸡蛋，给他。我也吃鸡蛋。好吃吗，豆豆？哟，蛋掉了，捡起来去把蛋，捡起来，对，捡起来。哎，好，又扔一个。吃吧，慢点吃，慢点吃。吃点米饭，吃米饭。吃米饭，哎，对。不能光吃菜啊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豆儿，你坐直溜等吃，哎，坐直溜等着，剥蛋呢，剥完就吃了啊。你那个好，我这个不好。谁的好？快吃饭了。那个勺。哎，那个下边不。先给几个榛子吃，这可真是。干果。你拿去你那边吃，过去。那吃了。可知道了。行了行了，又吃饭呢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都吃，让你还让吃。吃。好吃，好吃，太大了不敢，有点吃吧，哎，啊，这能吃啊，能吃，对，哎呦我的，站起来吃，拿起来，拿起来的，拿起来吧，站起来快，站起来，拿起来，哎，拿起来，对对对对，太长了，这，哎呦。哎呦我的天哪，跟耍大刀一样的，怎么？太想吃肉，你看见没有？肉，先把肉吃了。你拽哪儿去了？害怕有点。我这上这儿吃来，来。过来上这儿来，来。过来都来，上这边吃来，上这儿吃来。那菜饼。哎呦我的妈！拿，再给你一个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你想吃啊？你要我给你拿。你喝不喝？喝吧。饺子。跟我饺子里一块儿。再来一个吧。这边吃吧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